欢迎莅临亚马逊河绿色隧道。亚马逊河。沙包上好一动也不动的，好，那么你会比较容易的发现它。哇，真的，我在好天跟歹天真正差真多。下很大。弟弟坐船，嘿嘿嘿。还好，它旁边树蛮多的。哇，今天天气很好。我们今天来到了四草隧道。哇，超美的，弟弟有看到？哇，你看，跟树哈喽，要会船喽，跟树哈喽。你看船来喽。哇，有没有？等一下会船哦。那台怎么前面有船哦，一样大。来左前方的朋友，好，来左前方的大哥，好，来，我们呢，好，先退回船头前面那条红线，好，尤其是会船的时候，好，提醒大家，好，跟船头有这个红线，哈，哎，我们拍照的时候不要超出去红线的外侧哦，哈，就是不要超出红线，好，红线那一条是不能超越的，哈。嗯。好，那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漂亮红树林的海茄东上场的，哇，他们都这样哎。那么前面有艘船哈，哎，等一下会跟我们来相会。啊，那么先经过右手边是相当具有历史的百年老树。哇，你看树爷爷，弟弟，这百年老树哎，这是红树林哦，它的树都是矮矮的哦。来右手边来投递来，他们都站起来，你看。来右手边车身闪入，好，有空的朋友最好跟拜拜。好，跟这里一样有好的这种红树林，好，我们可以一起来欣赏。好，也都会来的出现，那更有伴随着红树林，好，都可以欣赏的像左手边好像可以。但是我拿你的来带算了，就不用拿在手上。你不能带是不是？像左手边比较知道拍什么是不是？就不用拿在手上，我要带你。海水涨潮流进来这边，那我们右手边经过的滩地上面哈，也是会来看到发现水的踪迹哈，尤其是啊哈，螃蟹是挖洞高手哈，在上面上。我在想说那个淡水的红树林应该都这样，海洋的滩地潮间带上面，它长着。哇，你看这树上有开花哎，你看啊，开满了黄色的花。上面呢有那个白色的有蜻蜓哦，有没有看到蜻蜓？咪咪，看前面哦，有没有找到蜻蜓啊？啊，哦，蜻蜓点水，哦，还有黄花。前面。那还有这种红树林啊，不外乎呢像是海茄东、五里江啊、海茄东、可比伞啊，那么最耐水的红树林在我们的前方啊，右前方的蓝里在红树林当中啊，在最耐盐蓝里，它的叶子啊比较有没有？它有写。那么蓝里的旁边有土城乡，啊，土城乡你说手边的黄芪树都是红树林的伴生植物。哇。然后进到那个森林丛林，森林。所以能够在这边收开满的树，啊，都有他们自己的。啊，好多鱼！好的，右手边出来了哈。有鱼啊 ，Mi Fi 说好像有鱼哦。右手边出来了。那么右前方你可以抬头往上来找到树上的豪宅哈，喜鹊的家哈。树梢上有一头会大大的一个很大的鸟巢，哇！鸟巢哎，有没有看到鸟巢？去找看看树上有没有鸟巢。我们要进入绿色隧道了，就近在眼前哦。哇，绿色隧道来了，我们来看。哦，就是说用那个树盖住的做出来的隧道哦。哦，很矮哦，很矮哦，真的是绿色隧道哦。哇，真的，你看这树都这样，你看哦，土城乡。你看整排都这样哎，感觉它快碰到你了嘞。哎呦，有没有？这很低，很低哦，树枝很低。哦，对。
哇，这边很凉哎，好美哦隧，道的一个全隧道的景。超美的注，意看前面哦，撞头树来的左手边的真的很部分。漂亮哎。感觉是我们要随时在低头。做日光浴的招潮线。很高哦，是吗？对，要低着头。是吗？感觉已经朋友也是要小心哦。很有度是不会来吃的。会被放大。漂亮哦，漂亮哦。有没有很漂亮？往前看，菲菲有没有很漂亮？看，而且有倒影哦，你看那个水面上有倒影哦，对哦，你看，有没有？前面朋友往前看，往前拍；坐后面的朋友，你也可以往后看，往后拍。好，那往后拍的朋友也是要注意，当树来的时候，我们也是呢，要赶快来自动闪树，树完全不会来闪我们，我们要自己动哦。很漂亮。别来看前面树来的头低低哦。真的是隧道哦。你这里哦，你的会碰到。哎呦，这棵，你很高哦，小心。对，这边真的很低耶。很低哦。这个也是，哇，怎么感觉啊？会怕碰到的感觉。哇，不过要侧身过来准备趴下哈。要趴下。要侧身爬下。树完全不会自动闪我们，我们要自己用闪树。你要闪哦。然后前面出口就那里啊，会有一个美丽的一个忽隐忽现的一个。哦，你好用再来摄影器材哦。哇，好美哦！往上看很美哦。好，前面出口是哪里哈？被叫做天使之吻，表示疑问呢哈。当这里的水面平静没有波动，好，那么倒映在水面上的倒影哈，出口处那边会水面上的倒影啊，船为什么？一个大嘴巴就是天使之吻。为什么要去这里呢？特别好，将船斜平来到水上中间呢。来，要拍摄朋友赶快站起来拍。哇！赶快站起来拍哦！来，我让特意把船停下来的哈。哇！把握机会，把握时间哈。拍不到朋友站起来拍，可以来到中间。